哎，嫁人喽，太好了，祸害别人家去了啊！那您可别后悔，您女儿不回来了。送你。丽娟啊，我们家能娶到周晓那么好的儿媳妇，真是福气啊！哎呦，你把她培养得太好了。你别这么说，你们家小周也很优秀。是，从没见她那么英俊过，一直很英俊。新娘已经站在了这里，接下来由我们的新郎去迎接你美丽的新娘吧。爸，你再这样，我就不结婚了。我现在就跟你回去。叔叔，什么叔叔？爸，哎呦我的天哪！你快看快看，你快看，我们家老周好像要哭了。今天这个日子啊，对一个父亲来说，心里肯定难过。我在武术方面很有造诣哦。知道了吧？我会好好照顾周晓的。想家了就回来啊！想吃什么，提前给我跟你妈打个电话啊。嗯。祝福你们。眼睛弯弯，笑起来很甜，好像我的样子分外好看。你嘴角弯弯，笑着不简单，怎么我一出糗你刚好遇见？所有夏天都不及遇见你浪漫，是我给你的浪漫，还是温暖？所有时间都抵不过对